迪亚巴克尔是古代丝路城市，也是库尔德人生活的地方。这里的民风不同于土耳其西部地区，由于前几年这里纷争不断，让这一地区也成为全世界最危险的地带，很少有人冒险前往。这一次雷探长终于走进了这一库尔德最大城市，和这里的人们面对面。大家好，我是冒险队长。此刻呢，我来到了土耳其的东部城市迪亚巴克尔。大家看我身后这个呢，可就是迪亚巴克尔的这个古城堡。这古城堡呢，始建于这个罗马时期，距今已经有1600多年了。这个迪亚巴克尔的古城呢，它早在这个亚述时期就有记载啊。当时的国王比克扎马尼呢，把它呢定为这个阿拉姆王国的首都。在这个2015年呢，经过这个世界遗产大会呢，将这个迪亚巴克尔的古城墙呢定为世界文化遗产。在这个库尔奇地区呢，库尔德呢就有28个区啊，据说呢，在这个库尔德地区呢，总共发现了有42亿桶的油田，非常大，所以说呢，这个库尔德地区呢也是一个充满宝藏的地区。最近在迪亚巴克尔发现了距今2000多年的罗马街道阿米达赫优克城土墩，这里也是迪亚巴克尔古罗马时期的名字。我也慕名而来，站在了古城堡之上。当我眺望远方的清真寺时，城墙下一群朝气蓬勃的年轻人呼唤我过去。I'm from Chin. Why go Diyarbakir? Why? To, it's in, it's okay. First culture to mysterious. And boy is handsome. Girl is beautiful. Good. 我遇到了一些学生，University student? No, no. High school. High school. 哇，他们 high school 就会说英语啊。Hello. 将来你们最喜欢做什么样的工作？什么样的工作能赚到很多钱？Bilim ülkemizde doktorluk ama yurt dışında genellikle mühendislik daha çok para kazandırıyor. Oh, yes, yes. 基因工程，嗯。你觉得以后中国发展的怎么样？以后中国会怎么样？İnşallah güzel olur. Bence dünyayı yönetecek. Çalışmaya devam edeceğiz. Çin'i geçeceğiz. Bundan emin olabilirsiniz. Bizler de Türkler, Kürtler, Lazlar, Çerkezi olarak bu ülkenin yapı taşları olarak her şekilde çalışıp bu ülkeyi kalkındırmak için elimizden geleni yapacağız. Ah, good. Son olarak biz Çin'i sadece koronayla hatırlamıyoruz. Çin'in ülke, dünya bilimine yaptığı katkılarla da tanıyoruz. Yani korona oradan çıkmış olabilir, lakin o hastalık buradan da çıkmış olabilirdi. Çinliler de en az Türkler kadar, en az Kürtler kadar, en az Araplar kadar değerlidir. Hiçbir insanın üstünlüğü yoktur. Hazreti Muhammed'in sallallahu aleyhi ve sellemin dediği gibi. Yani bizler Türkiye olarak sizleri seviyoruz. Umarız dünyada barış ortamında, güzel bir ortamda yaşamaya devam ederiz. OK， 你很像莎士比亚，你是诗人。Thank you. What do you find? Did you like our food? Yes. Which one most? 这里的蜜糖很好，咖啡很好，还有这里的面包很好。Güzel. İyidir abi. Noodle. China noodle.Yes. Oh, okay, okay. We are so into it. 对对，我说我喜欢他这所有美食啊，他说他喜欢中国的面条。其实，在国外啊，大家不知道，只有中国的面条很有名。然后，但其实呢 ，actually Chinese are so many food, different cities, different star. 啊，刘院长呢，在这呢碰到了一些这个土耳其的这个高中生啊，他们对中国呢非常喜爱啊，也对中国产生了各种兴趣。Welcome to China. 希望 in the future go to China learning, university learning. Okay, we should go now. Okay, okay. Thank you for it. Thank you. See you. See you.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Can you eat up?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与学生们告别后，我继续漫步在神秘的城墙之中，在古老的历史中穿梭。在这里卖面包赚的钱多吗？这个小男孩呢，16岁，他呢31岁。天哪，你们31岁长这样吗？你可以娶4个老婆吗？或者你娶2个老婆，你愿意娶吗？ Evet. Durumum olsa evet. Para olsa para. Money money. 哦，只要有钱他也愿意娶啊？这什么逻辑？好可怕呀！那是他们当地的一种风俗。嗨，嗨。Can you show me？ 不能。哇，这边有这个迪亚巴克尔的一个传统表演，然后这个大叔呢，本来说他不表演，后来我说我想看，然后他说他就给我，他给我，就是穿上表演一下。哇，大家看懂了，他们在扮演两个这个小矮人，在这边搬东西啊，这个看着好像。你看的时候看不出什么来，其实它就是一个下腰，也不是下腰，就是脚呢，它的脚在扮演这个女人的前脚，然后呢它的这两只手呢在扮演这个男人的后手。 What's your name? Adem Ocak'tan。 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表演？你在这表演了多长时间？ Ben başka ilden geldim, bir günlük misafirim, bir saat sonra bu gösteriyi yapacağım。古老的表演吗？还是你自己发明的？ Kendi buluşum。 哇，你猜上过他们土耳其的这个达人秀啊、电视啊什么节目吗？原来这样子。就在这时，不远处几位女孩在向我打招呼，这突然让我想起了，原来是我们昨天邂逅的女孩。What's your name? Dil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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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You? Rabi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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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些女孩告诉我，她们也是第一次和中国男生说话。为了表示欢迎，她们决定带我去参观城西边保存更加完好的城墙，在这里可以看到迪亚巴克尔的日落。We can go together. Together. Sing. Sush. 可以的，那我们就一起去吧。Okay, okay, let's go. Okay, you live in which city? In here. Here. Oh, yeah, yeah, yeah. 这个女孩就是住在迪亚巴克尔。What do you think China? just Corona. Corona. just Corona. But now Corona finish. and made in China. Do you know made in China? Yes, yes. Chinese people like Turkish. We should ask.To Turkish people in China. And very expensive. China. Maybe in the central city of Shanghai, Beijing is expensive. Another city, Shanghai look like Istanbul. Like Istanbul, yes, very people. Yes, yes. Very yes. people. Yes, a modern city. Yes. Dancer? 他说他是 dancer, 你是个 dancer? Hip hop. Oh, you can you show me? No.这位竟然是一位出生于迪亚巴克尔的这个 hip hop dancer. We are go to in Sur. I can dance. Okay. Okay. Let's go. What is this? Yes. 他的那个耳环居然是这个，他俩居然是这个情侣的。We are crazy friends. Yeah. Yes. 啊，他的这个朋友很疯狂，用的是易拉罐环啊。Beautiful. Yes. Beautiful. 你不能随意擦了进去啊。对，他们是两个比较疯狂的这个女孩啊，就是。在当地呢。Ben de Dilan'ı çok seviyorum. When will you share this video? 啊，他说在我们视，他说他俩在我们的视频里声明了爱情。Yes, Sarah çok seviyorum. Dilan'ı çok seviyorum. Together? I love no. Not together. No, no, no. Best friend. Really? No, no, no. Best friend. She's my best friend. Sister.他俩在我视频里都说了什么 ？No no no， 哎，不能这么尴尬。Oh no， oh no， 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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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Yes, in there. Did you see that？ 大家看，雷店长呢？我们已经找到了这个迪亚巴克尔，应该说是最西边的墙了。从东到西，真的要一直走到底。然后这两位美女呢，就陪着我，一定要走到这个最西边的城墙。
Okay. Diyarbakir yoluna le. Diyarbakir yoluna. Diyarbakir yoluna. Diyarbakir yoluna. Le. Le. Diyarbakir. Diyarbakir yoluna. Yoluna. Yes, thank you. What it means? This is our song. Song. Yes. Diyarbakir yoluna. Diyarbakir yoluna. Ah, it's a Turkish song? Yes, Turkish song. Coffee? Coffee? Yeah. Coffee. Coffee. Okay, okay. Special coffee. Cheers. Cheers. Let's go. Okay, okay. This name? Çiğ köfte. Çiğ köfte. Would you like to test it? Vegetarian, isn't it? That's meat. No meat. No meat. 他说没有肉. Vegetarian çiğ köfte. Hepsini soktular. Hot. Beautiful. 他说没有肉，素的。Öyle mi dedik? 哇，这边的城墙真的跟西安很像。Look like西安 Chinese in the central 西安。Yes, look like that. But this is second. Sanki bir daha yapıyor. 他说啊，这个是第二大城墙。哇，真的是很强。My English is gone. No problem, no problem. You speak Turkish? 잠깐. 수로에 çıkabiliriz ama zemin kaygan olabilir. 돼 If I die. Okay. No die, no die. Be careful. 大家看，也就是说，从这下去就是悬崖。这边没有任何防护，上来的人都有点晕。这个古城墙呢，可是距今1600多年前罗马皇帝修建的，所以它带着很强的那种古罗马特色。Sky is beautiful。它那条街就是我们要走来那条街啊。But can you dance to me? Oh my god！ 现在呢，他要给我们表演这个街舞啊。哇，这位美女呢，在这呢跳起了她的舞蹈，再跳一个，我们要一起跳。我感觉到了动力，为什么呢？来自这个古罗马时期的这个郡主的动力。Good dance, beautiful, amazing. Oh my god!天哪，你俩是一对儿吗？他呢是在这个迪亚巴克尔出生了，所以说非常了解迪亚巴克尔，他就主动带我来这个城墙上来看一看。真的哦，刘先生在很多地方都会发来当地这个的报道，千万不要误会啊，他是一位非常愿意交朋友的这个女孩。In the future, go to China, okay? Okay, go to, okay. I will come. Come. Yes, I will come in China.China. If I will be rich. Rich? Yes. No. If I will be rich, I will come to China. I buy my ticket. Ticket. Ticket for China. Ah. No. I buy. No. I buy. 我来买票，你不用操心了。他说等他有钱了再去中国变富了，我说不用，我来买票。或者说各位观众，你们谁想买票也可以，或者众筹吧。古老文明的汇聚地，如今又被各种冲突重新洗牌。唯一能感受到当地魅力的，就是库尔德女孩迪朗脸上纯美的笑容。这笑容高贵而包容，正像这片土地，虽然历史一次次的重新覆盖，但从没有否认它至高无上的价值所在。她为我跳起了最爱的街舞，还告诉我有一天她想到中国看看。我也送给他了一份来自中国象征吉祥的礼物。Me too. 因为呢，他给我跳了一支舞蹈，所以说呢，我一定要给送上这个。Yes. It's a different. How can I use that? Maybe in my car. Yes. 他的姐妹吃醋了，在那边边拍了边流下了那个眼泪啊。I love it.我这你在干什么？你在干嘛？你在哎呦，你吃醋了！你看这杯醋已大发。My sweetheart. This? Yes, this is. By bus? Yes, by bus. Okay. I should go to home. You go home? Yes. Oh, you same. Now you go home?
Yes. Oh, yes, yes, yes. Okay, okay, thank you. 就要说再见了，希望在中国能见到你们。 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主意，我希望能在中国见到你。 Time to say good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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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夜幕降临，迪亚巴克尔的大街上停放着各种警车、装甲车。疫情期间，这座城市晚上九点商店必须关门。所以谁要出门很有可能会从警车上下来警察进行盘问，当然也有乞讨者四处游荡卖艺谋生。这就是这座城市现在真实的样子，历史与现代碰撞，发展与停滞对峙。刘店长夜里呢出来来溜达溜达，看看夜里面的这个迪亚巴克尔是什么样子的。哇，就是您大家看右边那就是警察局啊，警察局门口都是弄的这种栅栏啊，这种防爆的，所以说呢，可见这边他们认为晚上是不安全的，总怕有这坏蛋冲进去似的。哇，夜里呢，就两个警察在这边吃烧烤，然后呢，这边是，他们这边夜里面摊儿啊，不是黑暗料理，就是夜里面他们烤烧烤，他们的烧烤呢跟我们不太一样的是，这边都是那种。放辣椒和盐就行了，没有什么孜然。然后他们的警车在旁边停着，大家看到了吗？就是那个警车在上，他们现在要回归警车了，要上去了啊。在这个库尔德地区呢，由于治安呢，也其实平时也有些问题啊，所以说呢，这警车呢在夜里面一直都在巡逻，一直在城市里面24小时巡逻啊。Mesulade. Evet, günde.大家看啊，就是迪亚巴克尔非常有名的这个烤肝脏，烤羊肝这样子。反正他们都认为喜欢烤肝脏，其实我们也吃肝，但是他们就做的好像他们认为这个很有名啊。这是我们的吗？哎，我还要给我吃肉啊！哇，我来尝尝这边的烧烤。大宝，连长告诉大家，我来土耳其才知道，原来在这边的。Güzel 呢，既是形容这个漂亮，女人漂亮，也可以形容好吃。正在吃烧烤与老板闲聊时，不远处一间裁缝店里传来了悠扬的歌声。我走近一看，老板也是一位地道的库尔德人。他的歌声想表达的是库尔德祖先英勇顽强的故事。Bu tarihimizle ilgili yani savaşçılar yani geçmişten savaşan dedelerimizin anısına yapılan bir şarkıdır. Kurdlar 是中东古老的民族，历史学家认为他们也是欧洲人的祖先之一，所以他们穿起衣服显得挺拔，富有雕塑感。我想知道这些衣服都是你自己做的吗？ Yes 啊，这些衣服做的太棒了，太好看了。由于最近土耳其里拉持续贬值，库尔德人的生活也受到影响。为了了解迪亚巴克尔的消费水平，我决定走进库尔德人一天的生活，用100里拉看看到底能买到多少东西。Money.钱不是万能的，知道吗？这些孩子也没人管啊，所以说他们就见了人就是要钱。要钱在外面是很常见的啊，但是那个在这个迪亚巴克尔这边毕竟有很多穷人嘛。哇，从这个古城里面呢有一辆婚车呢开了出来啊，那婚车呢里面也有
我里面外面也有些小孩要钱的。雷长现在来到这个库尔德人生活的这个这么一个小区啊，小区里面都是巷子啊，走街串巷啊，很有特色，所以会来看一看。库尔德人用100块钱能买到什么？所以说，我们从买菜开始吧。This how much？哦，四里拉，这100块钱买了6个萝卜，5个西红柿，花了四里拉啊，说是四里拉，后来呢，他给我找了，算我那个三里拉。Thank you. 麻辣吧。来，我给你。不要。他说他朋友也要，我没有了，没有了。我看看你带的，哎呦，好漂亮啊！哎呀，我要走了，因为这边的小孩，这边小孩就缠着我，因为给了这个东西之后呢，他说我们这边的院子小孩都需要。雷站长告诉你，雷站长呢不能雨露均沾，我内心只有一个最漂亮的女孩，做女人很好。Hey, this okay? This how much? 七里啊，由于这边呢就是这个北方地区啊，所以香蕉都从热带地方来的，所以一公斤得10里拉。也就相当于10块钱人民币吧。我来来买个口罩，看看口罩的价格。Mask, yes, how much? What? 1里。哦，1里拉啊。OK。啊 ，yes， 5块钱，看看能不能这个，能拿吃几？5块钱能吃几个？This. 两个糕点啊。哇，哇，就是5块钱可以买。两个这种糕点啊，我就给他5块钱。嗨，this how much？ This how much？ Much？ 5里拉。This？ 欢迎收听。那喝这个吧，喝这个。我感觉我一口气都能喝完了。Yes。非要给我拧起来。雷站长来买点坚果，想吃什么呢？这边开心果、腰果都很便宜。11，27。我看到很多人在这边喝茶，在这边喝茶，然后呢，店长要不然在这边问问茶多少钱？哇，这边倒茶的人来了，这个小哥呢是专门给在一个迪亚巴克的清真寺门口给大家倒茶的。大家注意一个细节啊，就是呢，当地人喝茶全都用的是玻璃杯子，但是服务生给我了一个一次性的杯子，我什么都没说，他主动给我的。其实呢，就是我。是非常明白的，他在无声中告诉我，你们外国人都有疫情，我们得防着你们。How much？ 1, 2, 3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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雷探长呢就到这个水烟馆里面来看看这个就是当地人抽水烟的价格啊。后面有很艺术的猛男也在这边抽这个水烟啊。水烟是当地阿拉伯地区的一个特色，中东地区特色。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Are you a student? Yeah, yes. How are you looking? Learning what? I'm dentist. 哇，他们是这个牙医。 Yes. 这边有一个美女呢，她孤独地住在这里，所以说呢我祝愿她能看见。他一直往我这边啊，时不时的看着，因为他们实在是没有见过来自东方的男人，呵呵，真的很少这边。来，你看这边的女孩很漂亮，他们都很孤独的在这里坐着啊。所以说呢，如果大家喜欢
这点的风情可以到这儿来采采风。他们这边有很多女孩都没有事情做，在这自己喝喝茶什么的。我带着一百里拉体验了库尔德人的一天，购买了蔬菜、香蕉、口罩、点心、茶、橙汁、咖啡、水烟，总共花费96里拉。我发现在当地蔬菜是最便宜的，干果才是最贵的，这说明在当地干果也是一个支柱产业。迪亚巴克尔是离纷争最近的城市，渴望走进它的人很少很少，可能它不够完美。但世界上的事情最忌讳的就是十全十美。你看天上的月亮一旦圆了马上就亏厌，树上的果子一旦熟透了马上就要坠落，凡事总要稍留欠缺才能持衡。告别了迪亚巴克尔，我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加西安泰普是土耳其美食的诞生地，也是叙利亚人躲避战争的首选城市。下一集雷探长带你走进加西安泰普，寻找马赛克中的千年故事。